哎，接着看。每年啊，到封箱这天是最热闹的。对啊，据说今天最便宜280的票已经炒到好几千了。嚯，我下午来的早，我3点多就到了。一下西直门桥，那票贩子都拿着钱等着呢哈，收票买票。还有人问我有票吗？啊，我也很无奈。前排的，那是没有啊，我那票就卖台上了，没人要。谢谢吧。一年又一年啊，这个岁数越来越大了。老觉着怕对不起观众。头上台老自己跟自己较劲。是得好好演，对不起大伙儿不行啊，因为到春节我正好30岁了啊！您这不亏心呢？您虚岁啊，那也不对，还虚岁。哎，谢谢，你看有捧我的，哎，这都没有花钱的不是，你知道吗？谁花钱了？这都是我安排的托啊！谢谢大家吧啊！人老不以筋骨为能，虽然说不老，但是实话实讲，也不如20来岁、30来岁那样。那毕竟年龄大，站台上时间长了，腰也酸，腿也疼，累。包括谦儿嫂都说我啊，你现在身体不如原来。哎，我也知道，咱们行了，干嘛非他说呀？高峰的媳妇儿也说哈，是啊，好几个人的媳妇儿都这么说我啊，都是别人媳妇说，弄得我挺不好意思的。反正不管怎么说，愿意好好的给大伙儿说相声，哎，这是我们本心，是不是？对，谦儿哥，我们俩人合作快好几10年了，可不吗？是从这么大一起，小孩儿一步一步的走到了今天。你想，我是见证了他，他也见证了我。对呀，有时候现在看着谦儿哥，我特别感慨。怎么啊？吃的挺好，喝的挺好，是穿的讲究，条件不错，捯饬的时尚，嗨，谈不到啊，真挺好。家里边住一大别墅，媳妇儿也挺好，孩子也挺可爱。是你当年刚认识那会儿，我们刚认识那会儿，好家伙，攒了好几年钱买了一套那个毛坯房。你等会儿，什么叫毛坯房？就是没有装修的那个毛坯房，那叫毛坯房，真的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我拍电影去了呢。毛坯房，哎，没听说毛坯房，现在人家吃的住的锦衣玉食，反正条件挺好，条件那么好，对相声的热情一点都没放下，这本身就爱。我在台上说相声，要没有谦儿哥，说句良心话，我真觉着就跟没穿裤衩似的，凉飕飕的，老觉得我就是裤衩是吗？不是啊，就形容啊，就是你这个重要性，你很重要，当然不必逮谁跟谁显示是吧？但是你得在，多快乐过小年儿啊！这个不好反驳，真的，我的人生中离不开你这个松紧带儿。哎，这好嘛，越说越小。就举个例子来说啊，如果说我是一支钢笔，那我是什么呢？您是笔帽。怎么是笔帽呢？这支笔拿在手里边你说写字儿，你说画画，什么叫算账？是龙飞凤舞都可以呀。但是没有这笔帽，一会儿就干了，写不了了，这笔就废了。一定得有这笔帽。这是一支完整的钢笔，这是一套。所以我是这钢笔，我是笔帽，您是笔帽。拿起来，我还是螺丝口的，没有您不行啊。那就别使那么大劲了。比如说，我是一把钥匙，那我呢？锁。怎么是锁呢？我是那1尺来长大铜钥匙，还是老钥匙，听着就解恨。铜钥匙，民国的，老的2斤多。呵，您是那锁。你瞧我这笔，找你那锁眼儿。然后呢？后来你就碎了。你是塑料的锁，没听说过有拿塑料当锁的，也得找那大铜锁啊！一把钥匙开一把锁，这是一套嘛？这个才叫一回事儿。我这开了。比如说，还有，我是加油站那油枪，那我呢？油箱啊。怎么叫油箱？这车开着开着没油了，你就得加油。开到加油站，打开盖儿，你跟那儿张嘴等着。还张嘴等着。我这油枪跟这儿。
这流氓开的加油站，这是。还是这么大劲儿，咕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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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加满油，嗯，你心满意足走了。啊，就开走了。比如说，哎呦，还有，我是倚天剑，哦，那我呢？剑鞘，我怎么改剑鞘了？我啊，哎呀，哎，比如说，还有，我是屠龙刀，我是刀鞘，刀鞘，真解恨倒是呀，多痛快，你知道啊？啊。比如说，还有我是狼牙棒，我呢？你是棒套，你是这哪儿有棒套啊？你这我是方天画戟，那我你是戟套，好，这行了，我是电视塔，还电视塔你是塔套。没听说过，电视塔还有套啊？你这一辈子你就是挨插的命。哎，这好，我还不如裤衩呢，我这个。啊，这叫什么话呀？电视塔上面套着一裤衩，哎，这嗨，行了，没有这么比喻形容您啊，不可缺少。那倒是打小一块儿啊，用功，一块儿学相声，是啊，一块儿受罪，学艺吗？走到了今天。说句良心话，发自肺腑的感谢您。您太客气，要是没有谦儿哥，怎么着？我早红好几年。哎，这好嘛，我这一直搅和来了这是开玩笑啊！想一想，当年学艺生涯也不容易，是到今天站在台上，有人说哟，说你们这相声怎么这么简单？俩人顺口这么说，聊天吗？列位，我们学的时候是一句一句的背，对，一个字儿一个字儿的学，那是有本子的。你别小瞧相声，有人说这个玩意儿太简单了，这俩人站台上互相找便宜呗，耍贫嘴呗，哦，这管那叫儿子，那还叫答应一声，列位，这叫声儿子，那儿答应一声，这是学出来的。我学这玩意儿干嘛呀？知道吗？因为你不知道对方是怎么喊的，知道吗？哦，儿子啊，儿子哎，儿子它是符合音韵的。这是有学问。你说街上真站俩人，我是你爸爸，我是你爸爸，你会跟那儿看40分钟还买票吗？这不是疯了吗？那不是。你为什么花钱坐这听这个呢？这是艺术。哦，而且话又说回来了，这个不是单纯就以这我是你爸爸为主，不是。是吗？再有一个俩小孩比如说10岁8岁说相声，俩孩子站那儿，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，观众会觉得厌恶，这不好听。俩孩子淘气贫气，到我们这个岁数了，谁是谁的父亲就无所谓了。哎，那不行，这怎么着也得分清楚了。你看这人是非就在这儿，你看这叫是非。我都不在乎多一个少一个，怕什么是吧？哎，对你经大辈儿可不是吗？说这个意思，这个玩意儿最简单，但是最难。哦，说学逗唱是说嘴得干净，这个气是从这儿上来的，拖着嘛，拿这肚脐眼往下数，脐下3寸，此为丹田。对，站台上4个钟头，当当当当，就这么说。第一要保证坐的哪一个角落都得听得见，这是功夫。第二，我嗓子不能哑。所谓的嗓子，这个这儿咽喉啊，这发声这个这个食道上面这块声带，声带，这是2片淡蓝色的肌肉。所谓的出声音是气息穿过它，通过震动。你要老用这儿发声，一会儿充血就肿了，是10分钟就哑了。为什么说有人打架跟人啊？你说于谦呀，干嘛非说我呀？你举例子嘛，喊10分钟就哑了，为什么？他是用嗓子喊的。我们一定要用气，丹田。哎，脐下3寸，这为丹田。说话唱的时候，你摁着这儿，整个肚脐眼这一块全都得是硬的，就说明你是用气在说话。这样的话，3个小时、5个小时，声音不会哑。对，不会累，这是第一啊。至于逗，咱就不用说了。逗，你说俩大活人站这40分钟，观众一个乐都没有。你怎么舔着脸往下走啊？哎，下不去台，对不对？你还有这个，你包括这个唱，对我们来说是太平歌词，这是本宫唱。哎，太平歌词，你看看啊，这好大茬的啊，这个谁搭茬谁先来啊？哎，这什么呀？就人先来。说学逗唱，有人说这唱不是唱歌唱戏，这唱曲艺吗？列位。那算学，那个算学。你说京剧怎么能是你们说相声的唱呢？京剧人家有专业的演员，你唱那算学唱。评剧有评剧啊，唱歌有专业的，唯独太平歌词是你说相声应该唱的，本门唱。又没有乐器，就拿2片小竹片，这叫玉子板啊，拿这个啪啪一打，这个原来老跟台上唱啊，最近也没带着板，可能落他们家了啊。可落我们家干嘛呀？
嫂子说小板挺好玩的，就留下。嘿，好啊，唱两句你听听好吗？太平歌词。天为罗盖，地为池，人生世上浑水的鱼，3寸气在千般用，一旦无常万事迷。龙游浅水遭下戏，虎落平阳北泉起，得了志的狸猫换死虎，落了魄的凤凰就不如鸡。猛虎骑在当道卧，昆龙也有上天时，10个指头伸出来，有长有短，树木狼林有高有低，攒下了金山催命的鬼，交下了朋友是护身的皮，可以鼓掌了。嘿呀，都唱的是至理名言，最简单哦，一上句一下句，但是要有装饰音，还有装饰，这个玩意儿没有规矩，每个演员你随便唱。为什么后来太平歌词都没人唱了？为什么过去净是卖糖的、拉洋车的唱着？哦，因为不入流，什么破嗓都能唱，反正随便唱呗。到最后老百姓也不爱听了。哦，但实际上太平歌词是说相声的唱本宫，除此之外就是学唱。那就多了，京剧、评剧、梆子、歌曲什么的。我们小时候在那个学员班的时候，学校教我们都是给我们送的专业乐团。哦，专业学。你比如这段相声啊，这段相声《黄鹤楼》，是啊，涉及到京剧，对，就送到京剧院去了。嚯，哎，这段相声评剧，珍珠山啊，学评剧呗，就送到评剧院去了。这下功夫，他那会儿老上京剧院实习去。我喜欢京戏，好家伙，那个人缘好极了啊！京剧院他一去了，好看他跟看宝贝儿似的，都是朋友，都认识他。当然了，扫地的王大爷啊，看门的赵大爷，拉大幕的孙大爷，做饭的刘大爷，怎么净是大爷认识我呀？40多个大爷，呜噜就给宗上了。我不让走。那会儿年轻实习班正嫩的时候，好家伙，我那会儿老上评剧院。你喜欢评戏？我是学评剧，送到评剧院，净是那个唱评戏的那个小姐姐们喜欢我。还小姐姐，唱青衣的，唱花旦的啊，小的17岁多一点，大的也过不去20。嚯！我一进门，好家伙，100多个小姐姐，呜就给我宗上了。哎呦，早知道我也喜欢评戏。大爷们会吃醋的。哎，这嗨，别提大爷了。今儿小年了，又是封箱啊，咱们俩人给大伙儿卖拍卖拍，怎么着？什么叫京剧、评剧、梆子？咱们给大伙儿展示一下，好不好？哦，唱几段。哎，可以呀，好不好？可以，大伙儿爱听。来，好。咱们这样啊，咱们一个一个来。今儿反正也有的是时间。是啊，你们出来都跟家说了，不回去了吧？是吧？这谁说了？啊，太好了！但是我得走啊。嗨，啊，唱什么吧？咱们这样一个个来，咱来一个评剧怎么样？哦，先唱评戏。评戏这个调门低，而且我也最熟悉，拿它来试一试嗓音。可以。我挑一出戏，你说吧。啊，这个来这么一出戏叫什么呢？哎，有一出评剧叫《四郎探母》。评戏的四郎探母，你看要唱就得唱那个别人唱不了的那个。嚯！哎，你看有的时候我跟唱戏的聊天，我说你们这样唱戏的目的不是卖钱吗？你说在北京城唱戏，你说苏三起解了，什么叫甘露寺、龙虎城下，就这个戏都臭着街了，都熟啊。你自个儿腻不腻？腻呀！我说你看你都腻了，凭什么人家买票的呀？哦，就一定得唱。夸这戏完了，大型的京剧啊，资三四郎，没听说过，是吧？你一贴出来他就傻了。啊，是谁都得傻呀！就是有关部门就找来了，别胡唱，别胡唱。哎，对，这一定得有这个冷戏，知道吗？啊，对，评剧传统剧目其实是有四郎探母的，也有这出戏，只不过后来都没人唱了。净是杨三姐、秦香莲啊、花月梅啊，就这出戏。其实这挺好玩。那行，咱们唱这个故事都知道，杨四郎跟铁镜公主，两个人坐在一块儿，杨四郎跟铁镜公主得说我不是你们这儿的人。我是大宋朝杨家将，我行四。现在两国交锋，我母亲来了，佘太君。我想看看我妈去，你得让我走。是，两口子就说这个事儿啊。在评剧里边这一段很好，既有对唱啊，又有什么肩板的二六都有，也热闹。咱们俩人来，哎，对，行啊，这个我得唱老生啊，是我唱这杨四郎，您得来这个铁镜公主，我给您搭这架子，因为你在我公司啊，母仪天下。哎嗨。我能说母仪天下，德云一姐，这什么词儿啊？这是，好不好？别，咱就说唱这角色，咱们把乐队也叫上来，好不好？带着乐队热闹，带着乐队一块热闹。好，快来，上来！对，有男的有女的，有擦胭脂有抹粉，真刀真枪玩了命了啊！好嘛，对，来，你们摆着你们的，这回热闹。对，让他们乐队跟那儿摆着道具啊，来都瞧我看我，嘿，往这儿看，嘿，对了，别一上来女人就往那儿瞧啊！
这个剧中啊是2个人物，一个老生，一个青衣。对，老生就是杨四郎，是青衣就是铁镜公主。哎，这里边还有一个道具，道具是你怀里抱着一孩子，哦，咱俩人的孩子。是哎，在这戏里边就是杨四郎跟铁镜公主的结晶啊，嗨，小阿哥是。所以说那个您带着孩子了吗？我上台说相声带孩子干嘛？没带孩子是吧？啊，咱们后台有的是闲人，今天啊，哦，找一个在这儿当道具，找一个像咱俩儿子的。那能找出来吗？我找出来，您看合适不合适？行，你要说不合适，咱们再说。好，好吧，好，找一个大伙儿也像我们俩儿子，大伙儿也看看啊。他出来之后，你们一鼓掌就承认他是我们俩的儿子了啊。啊，孙越，快来快来快来，大胖子快来哈！哎，安静安静啊！我问一下，热情，像吗？多欢迎你！我们正说什么呀？说请出了一个像艺术家一样的演员，你问问他们像吗？来，像不像？像不像？老大，这是岁数大的。艺术家怎么还有老大？这艺术家里边的老大呀。哎，行了，就别给他瞎马骑了，可以了。这个我们要唱戏，请您来帮个忙。唱什么戏啊？评剧的四郎探母，评剧不会啊。不要紧的，不要紧的，以我为主，对，您2位为辅，我都是搭个架。我们俩搭架子。哎，对对对，那什么戏呀？四郎探母，我扮演杨四郎，他扮演的是铁镜公我主，们2口子。你扮演的是我们2个人的宝宝，宝宝啊，怎么着？吓死宝宝了？我这宝肥死宝宝了啊！哦，就是我就是一家子是吧？这是。对对对对对啊！哦，那你有什么词儿？你告诉我，因为我没唱过这。这个有什么词儿啊？有词儿？因为我主要是以我为主，我这唱说我这家事，他那儿听。你当时就在你母亲的怀里吃奶。哦，什么？吃奶？真演吗？你都起真眼了，你还真眼吗？那是瞧脏东西了啊！我妈老点儿啊，行了，老点没使劲，知道吗？来，你们娘俩先进会儿进会儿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哎，对，来什么就开始？哪儿就开始啊？把扣解开。废话，废话。不方便。你先来碗鲫鱼汤得了。哪儿我就你来，我来不了。不是这作比成样，知道吗？表演真实，表演真实也没有真吃的呀。不，你这来的没事。不是在你这么大岁数，你我有你岁数大，这是。快来吧，快来！娘俩打起来了。我演你妈。行，快来吧，作比成样，舞台上就是假的，扎到他怀里就不见得。他抱着我是吧？抱着你，抱着你。来，抱。你怎么腿软呀？我没法不腿软，400多斤压我身上。要不我抱着他的？不行，哪有猪抱人的是吧？哎，这叫什么话？这个啊，哪有你一出来就抱人的？咱俩就一搂，我就抱，就一搂代表我搂着你呢，我抱着那孩子。有我什么词儿没？你得搭一个架子，我还有架子。最关键的就是这句，到最后啊，我唱来唱去，唱到这儿，我本是杨四郎，我本是杨藏啊，这儿有一锣，哎，到这儿你搭架子，你哭学小孩，哇哇哇。然后后边我有1万多句唱，就等着学小孩哭。对，这抖空中呢是怎么着？你这啊，不是学小孩哭是吧？什么玩意儿？抖空。哎，行嘞，来吧，来这扎怀里，我扎怀里哈，扎怀里准备好了吗？慢点儿，这下坏了，非给硌得慌。那是多新鲜，他带着腰硬子呢。来吧，别扒了。我看看不行，不让看，不让看，吃都不让穿，让看嘛啊！我说这不像我儿子说晚了是吧？你们俩准备好了吗？来吧，来啊，开着。哎，有什么话你说吧。开肩板。
公猪啊！哎，公猪，什么叫公猪啊？你说谁呢？哦，你看，他管我叫驸马，我管他叫公猪。什么公主？你不能看见什么像叫什么。你这，你影射我！不是公猪啊，不是公主啊，公主。来，你喊我喊驸马，来啊！哎呦，还挺驸马，母猪，母猪，公主。行了，这回记住了。行了，公主，哎，来，扎怀里，对，哎呦，我这肩膀费轻了不？多硌得慌，多可爱！你凑合，下回带枕头出来啊。公儿之，有什么话你就说吧。好意思刀割肉，心思剑穿。都只为宋王爷舞台还原，潘仁美匡圣驾来在了博范。你的父天庆王设摆双龙宴，我的兄八员将赴会在沙滩，我大哥替宋王西迁遭难，我二哥短剑下那面赴黄泉，我三哥被马踏驶入泥湾，有本宫火把的失了博范，我本是我的儿啊！合着为占便宜是吧？对啊，没这句就不唱，没这就不唱了，真的啊！没这样的啊！怎么了？没有这样的，叫我上来半天，你还吃就为奶呢？占便宜，你还吃奶？我吃着了吗？我也得喂呀，废话，那你为什么不喂啊？他这一直懒着这儿，我动一下都不让动。废话，废话，没有这样的，叫你来就是演这个，你甭来这套演儿子，谁来啊？谁来不来？我告诉你，不是，你看你甭说这个，兄弟别闹，你看你谁甭说什么说，你来你占完便宜了，谁占便宜了？我喝着奶了吗？我不是他增谁生占便宜了？他你看，那不来了，爱怎么着怎么着吧。哎，没德，我告诉你。哎，哎，儿子，不是他那意思，有一德就得真喂呀，是怎么着？不是我的没明怎么了？这个不是你也是，你就喂他一口，怕我凭什么？我喂你又挣钱了，你说我嗨，这是挣钱的事儿吗？这是我们后台奶妈知道吗？啊，谁说的？你胡来了，反正大概是这么个意思吧。啊，反正唱完了呗，就虽然说得罪了儿子，但是最起码这个戏我们唱了几句啊。嗨，这大伙儿听了就评剧啊啊，这咱们换一出吧，再唱个别的，咱们来京剧好不好啊？这是大戏，京剧咱们来一出姚七，你看怎么样？嘿，名戏呀，这好啊，好，姚七是汉朝的一个大将，老王爷，家里有一儿子叫姚刚，这个姚刚啊惹祸了，用一块石头把国丈砸死了。嚯，国丈是皇上的老丈人啊，这祸惹大了啊！这个他父亲呢，姚七回家跟他母亲老两口子一说怎么回事？儿子惹祸了，把他叫来吧。把姚刚叫来了是给儿子一个嘴巴，然后张嘴一唱，最后带儿子上金殿。是这京剧这个最热闹一出，这叫打金枝。这咱俩来一回这个啊，这个姚七也叫上天台打金砖啊，咱就唱这一点姚七。呵，我演这花脸，你演这老太太啊，还是两口子，还差一儿子呢。行吧，咱别紧，咱就紧这一个人糟践吧，别都得罪了哈。对呀，你这刚才是我喊的，这回你请他吧，好吗？我来吧，好吗？你请你坏，你比我坏。谁说的？孙老师，快来！嘿，对，艺术家，哎呀，快来！这是那孙艺术家吧？孙艺术家，老说那孙艺术家在这儿呢啊！
您快见见吧，这个叫干嘛？想开了？老大呀，来想开了，哪儿啊？哪儿我就想开了，不偿我。刚才那事儿，我们想了向您道歉，我们都不对，道歉解决不了问题，所以说找了一出新戏，给您缓一缓，这好吗？给我缓一缓。京班大戏了，咱不唱评戏了。对了，地方戏不招人待见。评戏我就不会呀，要不一说你就会啊，这就简单。这出戏叫《姚刚传奇》，有新戏，老名叫姚七，新戏叫《姚刚传奇》，男一号姚刚，哎，大英雄啊，男一号啊，我男一啊，大英雄啊，主演两军阵前东挡西杀，嘿，回来之后除奸臣，哎，用石头把国丈砸死了，哎，皇上老丈人是个坏人，是你给他砸死了。大伙说哟，这是个英雄啊，除暴安良啊！回家来，你父母胆小啊，你父亲叫姚七，还有你母亲害怕，就央给你。最后老头儿着急，就是哎呀，儿子你怎么这样？得了，咱们找皇上道歉去吧。就这么一个戏，主要是卖你。就嫌你了，这我跟你说啊，我锄奸这种东西，对，今儿封箱啊，主要是大伙看看孙老师这个艺术太好。来做派来一刀，让一看是吧？那就是咱们我来姚刚，对，就是你谁来国丈，我就没有国丈，那都过去演完了，演完了。现在情况锄奸这演完了，已经演完了，就按表按场处理啊。对，现在就是你父母已经知道这个消息了。哎，咱们道歉。哎，说孩子呢叫来你就来了，有两句话。父子在朝功劳大，杀死国丈不犯法。这来了之后都是你的戏，面部表情、浑身上下每一块肌肉跟着动换，知道吗？哎，每一块肌肉还得对。然后我们一问你是我儿姚刚吗？然后你这孩子不听话呀，就可以了。哦，那你演姚七，我演你父亲啊，他演你母亲。对。哎，这个你别光听这角色，这个母亲已经60多岁了，所以没有。刚才那也不年轻啊，年轻不年轻也是没奶了。对啊。好吧，来吧，您在这儿等着，我来这，哎，你叫我就来。对，绝了，这个戏说的，姚刚传奇啊，大英雄，那英雄，来，准备好了吗？来，鼓槌，走，来开。啊，老爷，逆子姚刚用太湖石将国丈压死了。我知道了，逆子现在何处？压在五行山下。弥陀佛！别，此去离大唐。你等会儿，改《西游记》了。哎，应时当令，猴年嘛，对，猴年这还美谁？这马上就出来了。哪有西游？我也不像个孙猴啊，我像嘛像。胡来嘛，这不是艺术家这边等着，这边等着。要不您说的对，那东西来。逆子姚刚今在何处？压在高老庄下。那高老庄，对，这回像了啊！像管什么用啊？是挺像的。不是这戏就你没在高老庄，就没有《西游记》，那就流沙河是吧？第三站啊，没有啊，没有这戏，没有，一叫就来了啊！我就叫他上来，对吧？他跟圈里边待着。哎，对，来吧，唤他前来，姚刚，快来！父子在朝功劳大，打死国丈不犯法呀！可是姚刚是我，你是我儿，是我，你是我子，是我，我是你爹，是，我是你爸爸，是，哎，是我的儿子，可以了啊，可以啊，差不多了就行了，吃够了就可以了。哎，尝尝，该我了，你尝尝，你可是姚刚？是我，你是我儿，是我，我是你妈。可以了。咱们俩人干嘛呢？这我们这分餐制，这个小娘好开心的。这唱戏后边不唱没关系，哎，不唱，没唱，不唱就不唱。什么这不这？接下来啊，您的重头戏要来了。好，这是什么戏？我叫你过来啊，近前来为父有话演讲。
你是聪明绝顶的英雄啊！准知道到跟前你爸爸要打你，这什么英雄这？哎，这你就处处摊这个，哎，要躲又不敢躲你父亲，知道吗？哎，是这么一个状态啊！好啊，准备好了啊！来，儿近前来，为父有话对你演讲。哎呀，行了，好，这还是猪八戒，你这个，我觉得挺顺的。我用你啊，用你们的秧歌，我得躲呀。你躲，你不跑了呀？你得打上啊！我得打上你，啪一下子。我知道你打我，还得让打上。那当然，英雄就得这样。哎，看见爸爸了就发自肺腑，那么亲切，知道吗？哎，你让观众看着跟不是亲的似的，是吧？这我是主角是吧？那当然，你是男一号。哎，打谁也没你。你干嘛还攥着呀？废话，怕你跑了。嗯，好的好吧。哎，近前来，我再有话对你演讲。小王奴才，昨是儿女真胆大，压死了国丈你犯王法，人来也忙帮下。八个牙路死啦死啦的，干嘛呢这？不是，我就这词儿吧。你等会儿，你唱的还是戏的？这怎么了？这个怎么日本话出来了？到我这儿，你给我你想老家了是怎么了你？什么叫想老家了？不是你这什么人？这个戏很好唱的。你甭这乐队还踩这里还跟着呢，乐队还这就傍着角儿唱。你甭这唱，我告诉你，没乐队我还吃不了亏呢。乐队走，乐队好了啊，站走，得了，走吧，别你咬着你们。瞧这还唱戏呢。唱什么戏？不是孙老师，您甭看了，你我来了啊。看您这男一号这个，我甭男一号我男一号就是儿子，合着我不是也可以孙子呀？没有啊。还有我告诉你，再说你这就是他的问题，啊，对呀，说的日本话呢。我是你甭这你我是你妈，你玩去你！他是你甭来这套。我是，我告诉你，不玩了，冲他也不玩了。孙老师没意思。哎，艺术家，甭艺术家，艺术家，玩，哎，这老大。其实很开心，真的。反正我挺高兴。那是，这个说句良心话，不给钱都愿意干，真的。那是。你要走街上，你说谁？你是我儿子，你不挨打吗？对那不对？肯定啊。这个你是我儿子，还打他呢。对呀。哎，你看，我其实我挺喜欢这个的，是吧？啊，那样的话，咱们再来一个好不好？来一个，来一个。京剧也唱了，评戏也唱了，咱们就差河北梆子了啊！唱一梆子，挑一个有儿子的戏，好不好？你先说什么戏？打金枝，或打金枝？打金枝，驸马郭爱打了金枝，哦，对不对？他父亲汾阳王郭子仪很生气，哦，哎，绑着儿子上金殿见皇上，也就是见他的岳父。哦，这俩人，一个是他亲爸爸，一个是他岳父，俩爸爸了，这话是。哎，行吧。我来这亲爸爸，我跟你，我行，我岳父我也干。但是这回弄出来可不容易了。呀，你看这个货，出门就上当，当都一样，知道吗？事不过三，这不好再往上请了。咱俩人一块儿想主意，好不好？咱们央给他啊！艺术家，你看，观众们一起呼喊，观众们的呼声啊，这很重要啊！来，艺术家。我听见有人叫艺术家，是，山呼海啸一般的掌声，热烈欢迎艺术家！哎，我告诉我给观众面子，我告诉你，儿子，
哎，哏儿啊，这个事儿哏儿啊，这差哪儿去了？这个咱们唱一出吧。又唱，这回不唱评戏，不唱京戏。这回是唱什么呀？河北梆子。对了，我唱什么戏我不管啊啊。角色怎么分？啊，你看什么角色？咱这样，咱们网开一面，我们2个人只大你1辈儿，好吧？哦，行了，赶紧答应，赶紧答应啊！单台好像也是大1辈儿是吧？你看看，就说明我们没再往下挖坑，知道吧？这回这回我没明白这唱什么戏？您告诉我，我大1辈跟你说啊，儿你唱什么戏搁一边，这回这件事情对你来说至关重要。对，对，不是让你上来，我们占完便宜你就下去了，那有什么意思？不是两码是吧事儿了。你当一个猪的父亲有什么意思？是不是？你等没有啊？哎甭说了，这回真是有事儿要干。你告诉我什么事？咱别闹，今因为这天到晚个春节之后呢，我们准备要世界巡演了。哎，哪儿都去哎，为什么刚才于老师都唱出日本话来了？啊！哎，有几出戏是要拿到日本呐，拿到美国呀。对，我们到哪儿都去啊，去演出的，满世界都去。对对对，哦我们准备带着你一起啊。啊这回就算行了，挣大钱了。排一出戏啊，比如说排一出给老百姓都能看懂的，海外华人也喜欢的啊。哎，咱们来出梆子。哎，于老师，哎，咱们跟他说说这盛况吧。他要不演，咱就别说了。你得跟他说呀。到最后钱，我跟你说啊，什么盛况？到了洛杉矶之后，华人们都出来迎接。哎呦，你就看吧，都打富士山上下来。哎呦，哗一下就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就围过来了，整个澳洲就轰动了。哎呀，那啤酒节呀，都随便好啤酒，尤其越南海鲜最好。赶上樱花的季节，咱们去，太开心了。整个庙会全是咱们的。电视打的特别高。您等会儿，我没明白到底是多少个地儿？这是去哪儿了？这是咱说的不是一个地儿哈啊，好像不是俩地儿。洛杉矶完了，怎么就从富士山上下来的呢？那头一站就是日本，先上日本。日本，我认识好些个演日本那个电影那个女演员们，这个都是艺术家，都是对。冲这您也得上来趟我必须去。日本那些个大姑娘小媳妇都喜欢你这囊口，都以为你是来相扑的呢，知道吧？他们给你来钉子裤，光着屁股上来，嘿，那还不如在国内呢啊！咱们来一出打金枝，打金枝，老戏了。你是男1号啊？我一直就是男1号啊。男1号跟男1号不一样。打金枝谁打呀？谁打？驸马郭爱，郭爱，你就是驸马。我驸马是不是？我是驸马的父亲啊，他是驸马的岳父。对，哦，不是我妈了，不是，姑爷能顶半个儿。对溜，就这么简单啊！不是我妈瞧的还不适应。梆子上殿啊，梆子上殿，你惹祸那场都演完了，重头戏都过去了。我怎么老惹祸呀？哎，打这儿起一句词没有，就跟着就行了啊！啊，我绑着你，压着你上金殿见你岳父，赔礼道歉。这儿又挣钱。头一站就是日本，去不去？日本，答应了啊！去世界巡演，咱别就一站日本就把我扔了。不会，世界巡演，放心，踏踏实实的。于老师，来给他化妆。还化妆呢。头站日本呢，倒对，真巧嘿啊！怎么了？我这还戴着一个日本的小帽。你看真巧，你这是闹的哈！你看这玩意儿准备做的是要去日本，看这意思。来吧，平常谁会想到带这个呀？太好了，勾着妆的意思，那是扣肉太郎。对，这梅菜都摘下去了。行，什么词儿？太好了！梆子上殿啊！这梆子是吧？你跟着我一块儿啊！我跟着你是吧？你是皇上，我是皇上，你是皇上哎！皇上长哎，来，肩膀跟我妈似的。乐队你都给我轰走了啊！啊，我自个儿没有，咱就别要乐队。来，我跟着你是吧？跟着我啊！把大唱谁唱个浪唱隆咚一个隆的唱，哭死得怕死得开路一马死。您您等会儿，怎么不唱了吧您啊？怎么不唱？什么有惯犯呢？这都什么词儿？这是梆子词儿吗？日本演出头一场就得唱日语啊！开路一马，这什么意思？哭死得怕死得开路马死。什么意思这？就是带着你的赶紧快的走，这个意思。哦，这日本话。哎，就简单啊！这就别打听了，赶紧唱，挣钱就要紧啊！哭死得怕死得开路一马死。这排好位置啊！八嘎！有戏？有什么戏？还有戏？还怎么了？打什么人呢你？你瞧你比咱还过分呢啊！
不是拿打人了，拿你废话，你打干嘛呢？不是三斌子给吗？没听说过。不是你剧情不知道啊？你跟我说了吗？剧情？我知道什么？我知道。大金枝啊！你不弄清楚了，你我是怪，我又不是金枝，我又不是，你是金猪，行吗？行吗？这是什么话？不是，我带着你上金殿，我是你亲爸爸，我一瞧你这个模样，哟，怎么这个德行？我恨得很，我啪来一下。哦，你瞧我这模样，你恨得慌，恨得慌。这不你们捯饬的吗？那才恨得慌呢。是，所以说外人更得恨啊。不是你打我干嘛？你打了皇上的闺女，爸爸生气，哎，于是我就，打你一下，打一下解解恨，抒发感情，剧情就打一下剧情是吧？对配合我。哦，你得这样啊，嗨，日语啊，日语啊，啊，可以，还真是日本啊。哦，你站着别动啊。哦，对，配合啊，注意配合啊。嗨，嗨，哎呀，等会儿，你先别上，你回去，哎，你先别上，你打什么人？你再动我一试试。这不是你进戏不进戏？我进什么戏不进戏？他打我，废话，那是他生气。他是你爸爸，对，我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也是你爸爸。不是你不啊？你是我岳父。对呀，没告诉你姑爷能顶半个儿吗？你把我闺女打了，我不打你。你上你岳父家去，进门你瞧见你岳父，你喊爸爸呀啊。所以说他打你应该不应该啊？哦，就是爸爸打儿子。此时他不是你的岳父了，也不是皇上，他就如同是你的爸爸呀。对，怎么还有回音呢？你爸爸有男有女，打你是对的。哦，对，就是你也生气打我。对呀，你打了我闺女了，我不打你吗？对呀，剧情一样，你就嗨就完了。哎，站着别动啊！哎，你可别跑了。主要是难以演的。啪大，躺，八嘎，嗨，哎，等会儿，怎么了？怎么？你刚才那眼神飘一下啊，你是不是？哎，我就这么看了一下是吧？啊，对呀，你往那边。不是，咱都是专业演员啊，咱这排练要严谨啊。觉着还逗着玩似的。不，那男一，你尊重点男一，我这演的挺好，你说你出戏是，对，冤爸爸了，冤爸爸了。不就没这不行怎么办？再来，错了就得来，来吧，那就你耽误胶片这玩意儿，你真行。大，嗨，八嘎，你那情绪有问题。这一遍你可不好，我刚才乐了。不是，咱们是正经的陪人男一号，你乐。不是，别哥，不是，我改还不行吗？我这边不许错了，我再重来一遍行吗？这么大岁数了，我告诉你，台上岁数你最大，你会不会演啊？你乐什么呀？你孩子，没法弄，不是你尊重一点演员行不行？这男一男二吧，男一男一陪着你了，知道吗？你有点过分。您收来，再干嘛呢？这是再来吧，你看我的，看我表现。我现在我这状态都挺好，我现在。大，嗨，八嘎，嗨，哎，都不好。哎，别，刚才我这眼神吧，我觉得挺好，我觉得挺好，可以了是吧？我可以接受，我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啊，可啊！观众是上帝，要听观众，是啊！再来，我今儿就得见上帝，我告诉你。大，躺，嗨，八嘎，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。唱了，什么叫再来一下？这唱，这什么话？这唱了，剧情，听话儿子，别闹了。顿顿大烫了，浪忒雷烫，大不得烫，哇大些挪死了你。一文台锣鼓带要哭台，一司马肚一台要肚气呀来，索来，您等会儿吧。您这是世界巡演吗？这村里丰收了，这是。